谁有高尔夫球的问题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ndy 老师。我今天身处在老淡水球场，就是所谓的台湾高尔夫俱乐部。为什么叫台湾高尔夫球俱乐部呢？因为这里是台湾第一座最古老、最古老的球场。我今天呢，准备这一周要参加的是三花的 TPGA 锦标赛。那职业选手赛事，我基本上来讲，这一集就来介绍一下我们选手在赛前会准备些什么东西。好，我的球袋里面呢，基本上。我们会先，我看一下，拿出，好，测距器啊，如果打住啊，因为不知路。好，测距器通常呢，我们会运用，就是我们在赛前的时候的准备。好，这个是瞄准之后，它会用远红外线雷射去打。那这个雷射去打完之后呢，可以定标之后，我就会知道说我从 T 台打到 fairway 时会有些障碍，譬如说有沙坑啊、水池啊，我不能打多远。就马上可以设计出来，比如说举例，我从 T 台到水池前需要打150码，但我超过150码，我就会下水而遭到罚杆，或者是可能会有一些惩罚，就让你的困难球位就造成一些失误，所以这是不必要做的惩罚动作，我们就会尽量去避免。所以在赛前我们就必须要去做到标记你所打多远，那我们就用到这个测距器来去了解说你到底可以在哪些地方是进攻，哪些地方是防守，譬如说打到沙坑前，打到水池前，然后在第二杆的时候，我们准备进攻果岭的时候，我们要打多远，譬如说从 fairway 就是球道打到果岭，打到果岭的时候会有分果岭前啊，然后我们要打上果岭的旗位的时候是放在前面呢，还是中间，还是后面，所以相对的这个测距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这是赛前我们要准备做的记录的使用的一个东西，好，测距器非常的重要，当然，好，非常重要，这是什么呢？好，这个叫做防晒乳，好，它非常重要，因为等一下我也要准备要下去打球的时候，当然要抹一下，因为我们常常打一场球呢，都4到5个小时，然后都会在外面晒太阳，然后我很容易晒伤，所以这个非常重要，防晒。这两个东西，好，这边很清楚看到这个是什么用途呢？好，这是一支很简单的笔吗？对，它是很简单。为什么要准备？因为我们同组在竞赛的过程中，选手通常会用一样的球，那打过去4个人都长得差不多，那怎么去做分配？好，所以这时候你就可以把你的球呢做一些画线跟标记的动作，拿住你的球，这时候我就会画出我的3条线。好，那这条3条线呢，不是那尴尬的3条线 ，OK？这个呢可以帮助你去做一些瞄准，画上去之后呢，把球卡上之后呢，拿出你的笔，然后做上你喜欢的记号，像有些选手会涂他喜欢的样式啊，可能画一只狗狗啊、米奇啊等等，做好标记就不会让你跟球员之间误判为错误击球位。那什么叫误判为错误击球位？因为那颗球不是你的，你打出去那就不是一个正常应该是正规比赛球。好，这个意思就是这样，所以这个非常重要，画线。做好你的 mark， 这颗球是你的，你只能在场中打这颗球。如果你误打了，你就会被罚杆喽。好，再来，球袋里面还会有 OK 手套。好，手套呢，通常呢不会只有一个，因为我们有时候比赛呢不一定。譬如说，这为什么要准备一个新的？除了自己有些人可能很会流汗啊，但是有时候遇到下雨天，你可能打湿了，你就可能换一个干的。所以呢，球袋里面通常会准备4、5个新的手套，来让你在比赛中呢比较维持在干爽的手感，然后你可以在下雨天避免你是手是湿的状况，然后造成你的球杆脱离。那这很严重，因为当你球杆脱离的时候，你就会完蛋啊，球杆都抓不住，你可能比赛成绩就不会好。所以呢，手套我们都会多备几份。OK， 好，水很重要，水非常重要，水一定要带。下场的时候，我们通常都喝超过3000cc。因为实在是太热了，或者说你运动状态，你如果你缺水的话，你有可能会怎样？第一个中暑是非常危险的事情，所以大家在夏天打球的过程中，记得一定要补充水分哦。好，为什么要准备很多球呢？因为我们在打球的过程中啊，我们要准备好球，在练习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在果岭边可以重复的一直使用在打球的练习。那打球练习呢，包含到切杆啊，还有我们的果岭上的推杆啊也好，这两个部分呢都是会一直在重复使用的，所以不要准备只有1条3颗，你可能练习量不够多，那就会在果岭周围呢摆放很多不同的球位的方式，待会会一一介绍在我们等一下的影片中如何去练习的方法。这一袋里面呢全部满满的这个东西叫做 T， 好，它的用意就是我们开球时第一杆我们在 T 台上的时候会使用的。好，
它的用途是什么？它就是放在球准备木杆要开球的时候，沿着这个位置插下去，它就会固定。然后通常呢，会是这样插在草坪上。那固定的时候，球踢的座它就会这样立起来。然后 driver 呢，开球的木杆呢，它就可以从由下往上打啦。那只有允许在开球第一杆使用的这个 T。那这个东西，嘿嘿，我的 ball mark， 好，我的球的 mark， 这个也很重要。就是当你在上果岭的时候，你要准备上果岭时球落点，然后你要把它标记起来。那标记这个动作呢非常重要，因为当你打过去的时候啊，球可能会有草痕啊，会有一些泥土啊等等的这些东西，你就要把它捡起来直接做清理。但是捡起来做清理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你没有做标记，那你就会被遭到罚杆，在规则上是这样子。那因为你没有标记，你就不知道你刚刚原本打上果岭的时候，你在果岭这么大一片草坪上，你的球位在哪里呢？所以当你要把球捡起来前，必须要做一个 mark， 标示你的球。好，ball mark 非常重要。你可以用一个10块钱啊，或者是你可能用一个小代币啊等等你喜欢的样式去做代替。那我就是用这个微笑。因为比赛的过程中，其实有时候心里会有一些压力啊，或者说你紧张的情绪啊，所以我很喜欢看到它，让我的心情可以舒缓一些，这是必备的条件东西哦。对，这是 ball mark。 好，这根是什么呢？好，看起来好像很不起眼，很像叉子的东西，不是拿来让你吃水果的哦。OK， 好，这个东西呢，它叫做修补器。什么修补器？当你的球直接落在球上的果岭的时候，它就会有一个球痕。那这个修补器非常的重要，就是在高尔夫球里面的一个礼仪，你非常重要。当你在打球的时候呢，你打出一个球痕在果岭上，记得要修补它。那如果没有这个修补器呢，你就可以用球踢一样叉把草痕修补起来，然后再用你的推杆把它压平。那这个方式呢，我会在果岭区的时候教大家如何使用这个东西，因为有些人他用错了，很容易造成果岭的草死掉，这也非常重要。当你挖错角度，反而会造成果岭上的损伤，而你没有修补好，反而造成它的草痕就会更多，甚至于死亡。那造成球场其实维护不易，所以这个关键的东西，请大家要了解怎么使用。不懂怎么使用修补器的话，很容易就会让你的果岭上会有一个洞一个洞，这非常重要。所以待会在果岭上的时候，我会教大家怎么使用这个修补器。我们来做一个修补动作，然后修补的时候有个技巧呢，千万不要弄错咯，因为弄错了会让你的草皮而受伤可能造成它的死亡，就会凸成一块。好，在用它的过程中呢，我们把它往下插的时候，记得往前去做拨动的动作。好，插下去之后往凹洞处拨动，再次周围每个动作插下去往内拨动，插下去往内拨动。好，此时呢它会凸起来一块，就用你的推杆轻轻的把它压下去，用你的推杆轻轻的把它压平，或是用脚踩一踩，那它就会恢复原本草皮的原样，它就会恢复原本草皮的原样哦。好，所以这是在修补器用的一个小技巧，所以千万不要插下去把它挑起来，挑起来的时候土会跟草根分离，那它可能就没有吸收到养分，或者是它就已经脱离土堆了，然后它就会死掉了，所以它就会凸一块。这个球我们大家都要注意这个小细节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